什么样的事情会影响他们的情绪啊？一般都会通过他们的声音或者他们的行为来表达。比如声音，大熊猫有9种声音：犬吠、有鸟鸣、有羊叫。犬吠一般就是它在生气的时候，它就会用犬吠来警告你，就是我已经生气了，那么你就要小心一点。然后它鸟鸣，它也是一种提示，我在这儿。幼崽找母亲的时候，它也会用鸟鸣。对，你说对。那当然还有一种最特别，我们了解他们的方式就是我们眼神对视，因为他们都是我的朋友，都是我养大的。他们的一举一动，他们的一个眼神，我只需要看一眼，我就知道他们现在心情怎么样。